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菲特达斯。那么今天呢，跟各位介绍一款什么东西呢？就是我一直忘记我在日本，还记得各位我在7月初的时候有去日本自由行，对不对？那时候我有买了一款非常酷炫的一个小玩意，然后这次想跟大家来介绍一下。那么我们就事不宜迟，马上去看吧。好的，目前我们来到我们家的冰箱的前面。那么我们各位来看一下，如果把冰箱给打开，会发生什么神奇的事呢？各位有发现吗？就是这家伙，对，它没错，还上面各位有看到下面这边，它这边写是《星际大战》的东西，没错。那么这一只机器人的名字，我不知道它的中文名字是什么，不过它的英文名字好像叫什么 BB， 然后就一个 dash 再一个8，然后这个东西呢，我们把它拿出来看好了。那么这个机器人的外观呢，大概长得是这样。我们来为各位这样转一圈看一下。各位看到它现在一直在这边叫，是因为它呢，好像是这边吧，这个地方是一个感应的元件，感光的。就是它如果被放在这种光线底下，那么它就会一直叫，它会一直发出声音，就是提醒你，因为它原本用意是你放在冰箱里面。然后，因为你冰箱你开门之后，光线就会进去，对不对？就是冰箱亮起来，那么它就会感应到，在这边就会感应到，然后它就会开始发出声音，跟你讲说要把冰箱关起来。所以算是一种另类的，怎么说，就是提倡节约能源的东西。然后它上面这边有个按钮，这边有个按钮，按它虚化。是一个互动型的按钮，没错，就是这样。那么这个小机器人也是十分的可爱啊，它目前是这种不叫了，嘿。这就是想要为各位介绍今天所带来的一个小机器人，是从日本买回来的，对。这下面是要放电池的，对，因为它是靠电力的嘛，所以。我不知道，我目前在台湾还没有看过这个东西。上次是去日本的一家卖那个电子产品店的时候，它的门口附近就放了一个这个东西。然后当时我是看包装，也不知道什么，它是写说冰箱的小机器人。后来我看一下说明书才知道，原来是一种另类，是想要跟我们讲说呢，就是要节约用电的东西。要我们只是每次一开冰箱，它就开始叫，直到你把冰箱关起来为止。好的。那么这是今天为各位介绍的一个小机器人，那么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！来，你也说一下拜拜，先给我摇头。